题目是外国人名甲地名台语，读经的探讨，对全民台语圣经做起啊，第一。大家平安，平安，大家平安。好，真欢喜，真感谢有机会甲咱来探讨咱台语即个外国学的人名甲地名，我只啊困扰。咱一直拢用汉字、华语直接甲读出台语来所以迄个音拢走去，拢走进去所以即马全面台语圣经为着要阮的追求咱有主体性的台语文，所以咱希望有一个新的探讨，看要安怎甲外国人名甲地名会当来是咱的白话是咱的台语顶面，会当大家行出一条路来，家己的路啦咱知影，迄个华语伊的发展，汉字的发展一直都停留伫迄个形内底啦拢无像其他外国语言已经转变做alphabet，转变做字母，所以就大家要来读用较方便因为咱迄个其实咱的语言受汉语的影响足深的啦咱一直咱家己本身以前就无咱的文字。所以摕汉字来用，甲满洲清朝来统治中国260年，伊嘛无椰字所以嘛是用这个汉字啦咱这汉字叫用甲不止手部染去啦手部染去音无的字就是用安尼摕来斗就讲我所知影的即个东西恁爱知影东西就是阮州话。伊就当时就摕东西摕来安尼斗起来，这一个美国人，伊个甲转去美国时发表演讲的时候，我有去听伊讲世界上上趣味的语言 ，East 叫东 ，West 西 ，East West 变物件就对啦咱原来是叫物件啦所以有这个问题，阮伫要做这个全面台语圣经的时阵，有一寡台语文界的人，若讲趁这个机会。想办法甲咱的即个外国人的叫个人名甲地名有一个新的方法出来第一就是讲，咱一般拄着外国的人名地，咱有一个 L 这个音L 这个音，这个音咱台语无汉语呢有4、5种的字伫写啦萨摩尼查某女，还有一个字旁的，个巴力，迄个力量的力嘛是 L 搁一个热，这个字去斗，咱用遐4、5种的字来甲读作台语的时阵，还搁较奇怪，迄个音规人无了了咱若假使讲加一个即个 L， 大家讲咱台语无咱台语无会使增加就有人讲为着咱迄个台语的外来语，咱想办法加一个 R， 即 L L 其实伊有即个 R， 英语嘛有一个 R 嘛，外来语有一个 R 嘛咱就共款用即个 L， 有外文嘛足侪 D 的音嘛咱就用咱原来有的这是真免用，咱本来有的暂时用安尼啦B 变 B。迄个华语汉字无 B 的音，华语无 B 的音，所以所有的 B 拢变做 P。咱来知影嘛伊个 B 是读作波嘛，迄大 bit 变 bit，伊原本是大 bit，即摆咱的时会变大，咱就照原来咧变大 bit，看我咧读即个原文呢。咱圣经有分新约甲旧约，新约是原文是希腊文 Greek， 迄个旧约是希伯来文，有2种，伊有人编一个叫做咱叫做迄个 strong number， 因有迄个对照的，迄个就是讲伊原文读迄个伊有嘛有创罗马语拼音出来拄则有讲咱华语的圣经，拢受即个咱台语受华语的影响嘛有啦伊当时因为
迄个外国宣教师来到中国的时阵，伊就开始接触啊，拢华语嘛。哦，啊，伊华语就是感觉我大家拢读无啊，遐汉字拢读无，尤其南部下门遮拢读无，啊，所以就是讲去甲有套即个下门话的即个标字、罗马字的系统，哦。啊，伊直到标字圣经，简单拄则早迄个咱肖牧师有讲到真清楚吼。为嘛我开始啊，巴克的即个牧师，哦。啊，伊当时有新约圣经，伫迄个1916年有出新约，啊，1933年完成新旧约。咱即摆伫用的白字圣经，就是1933年把迄个圣经修订了后，啊，摕去上海印，啊，运转来台湾吼。啊，即本圣经伊的前一个吼，前一个迄当时马雅国就开始有翻译啊，吼。啊，我新闻的网站面顶有一个珍藏的迄个资料吼，啊，阮有摕到迄个路易斯博士阮的迄个珍藏资料，啊，内底伊是1927年出版的，所以伊的旧约圣经甲1933年的旧约无共款，吼，啊，阮有登拍，啊，登去甲上网新闻的网站面顶有写1927年的圣经，这就是，吼。啊，但是呢，新约甲即摆完全共款，表示就是讲，伊的即个新约要前新马雅国的迄个，啊，结果阮嘛有去找出来，啊，找出来就是讲，阮即摆嘛当去甲数位化会当上网，互大家来比较，讲咱圣经语言安怎去演进吼。讲到人名甲地名吼。咱巴克的圣经，伊迄当时翻译的时阵，白话字翻译的时阵，毋知什么原因，逐个人拢将圣经内底人名、地名拢有甲修改啊。啊，但是巴克的圣经一直停留伫迄当时叫做新文理语版译本，哦，就讲这大马式。即摆所有的华语圣经已经嘛拢改做大马士革啊，大马士革啊，啊，但是迄个巴克的迄本圣经还是大马式啦，大家会感觉奇怪吼，咱到底是你讲说大马式对是？啊，其实就是大马士革。啊，迄个红皮圣经，哦，咱有伫讲红皮圣经，毋知有人大个人知影吼，就是1973年伫印出版的时阵。伫印刷厂就叫国民党木手去烧掉迄本啦吼，啊，结果留一寡，啊，阮就有哪甲整理出来。啊，迄本圣经因为伊开始翻译，伊是讲重新翻译，其实伊嘛讲主要以巴克勒的圣经为基础啦。所以红皮圣经内底翻译的人名地名，嘛拢甲巴克勒共款，所以咱咧读的时阵爱注意啦吼。啊，伊就是要是用大马式。啊，1996年。迄个圣经公会有甲白话字、巴克勒白话圣经，阿摩的 Romanized Bible 这本，硬甲讲是台语，所以叫做台语汉语版啦吼，台语汉语本啦，吼，即个内底用的汉字还佫较趣味哦。迄个哪是恁嘛有伫用的时吼，哪是迄个做事，迄个做事也能为是但是，哪是但是的意思，毋是做事，做事是如果是怎么样嘛吼。啊，伊是迄个，拢甲翻做做事啦。啊，所以真侪人牧师嘛读着讲啊，做事就袂通。啊，问题就是讲，伊就将安尼规甲创的，有这个问题啦吼。啊，我伫读的时阵，真侪人伫读嘛，我见遮就是说想办法尽量伫这专门来去圣经甲改好势吼。我讲华语汉字各自表示啦吼，一个字伊就要读安怎，你家己去读嘛吼。啊，拄则面顶也有讲到 L 遮个问题吼，我拄则有记录出来，开始啊，这个先讲这个入声的问题吼，入声的问题，哦，就讲这撒旦，伊原文是撒旦尔，无迄个撒的音啊，啊，伊用汉字撒出来时，你就读作撒去啊，哦，撒旦伊叫做撒旦。哦，这个问题哦，别字形伊嘛是无尔吼，啊别伊就啊，迄个变做迄个入声薄嘛，
无日声嘛，啊，咱甲读到台语的时阵，就变字形，变有日声去啊吼。啊，比若多迄个拉后粒吼，即个拉吼，即个含迄个拉甲粒吼，伊是拢共个汉字啦。啊，是新谣的时阵翻做拉，贵谣的时阵是拉，吼沙拉，啊来到迄个新谣的时阵变粒，哦，迄爱搁去探讨，要写论文啊，再去探讨是啥物原因，拉甲粒嘿。哦，甲单字典内底伊所用的字，咱嘛会当去参考嘛吼，伊有遮个读音嘛。啊，所以阮即摆就是拢用迄个，咱来去编单字典的时阵，咱着去注意，就是讲伊第一字嘛大写的时阵，迄就是分音啦。哦，啊，若小写的，迄就是字音啦。伊分甲真清楚吼。OK， 啊，过来华语嘛无录音嘛吼。这录音就是阮州人来了，拢创甲无去啦吼。我啊，即摆少年囡仔的时我拢变做我去啊吼。啊，大笔拄则有讲吼，这笔吼，大笔。啊，巴比伦其实是马的音嘛吼，啊，伊就翻做巴嘛，巴比伦巴拉巴，吼巴列巴，有当时啊就巴列巴吼，有这个问题伫地吼。因为咱的时间关系，所以无要真详细。啊，迄个我写的文章内底吼，伫迄个手册内底有会使倒看。啊，较严重的就是这咱的韵尾台语，也是厦门的韵尾，这华语拢无啊，伊敢有音的音嘛。所以即马少年囡仔，你甲听看卖声音，伊拢讲声音，伊袂晓讲声音，哦，迄个喙合袂起来啦吼。啊，所以这个问题伫翻译的时阵，啊，咱若照汉字来。汉字来，华语汉字来，哦，巴兰，哦，其实是巴兰嘛，哦，伊无 M 的音，所以变做兰啦，哦，阿东，咱足知影迄个阿东，伊是阿当嘛，哦，伊原文读阿当，啊，但是伊只要就讲阿东，吼，阿当，迄个有少啊接近咯，无迄个的音尔。哦，啊，咱台语读起来变做阿东，哦，阿兰，即个兰，共款吼，伊阮的原来因有兰的时阵，即个原文我才较走哦，所以是阿兰。后来我就是讲有参考日本的翻译，日本圣经的翻译，因为世界上到即摆为止，我所了解处理外来语上好势是这日本啦。哦，日本处理了上好势，我就会使做参考。啊，我昨伫南新行医拄着迄个旧约的教授，迄个替到加拿大来的吼。啊，我伫甲伊，我讲我伫创这吼，我看伊甲拜托伊替我看啦吼。啊，伊看的时感觉讲，日本的迄个发音我拢读好听嘛，伊讲日本的发音不听我原文啦，吼。咱迄个。咱为华语甲转过来先有走足是伊嘛知影嘛，伊知影讲即个华语有即个困难伫地。OK， 我留我时间互大家问啦吼。过来就讲，我继续要讲专门台语圣经，要探讨要试验，吼，这拢开始拄仔开始试尔吼。啊，要试验专门台语圣经，即个伫网站面顶，阮有创一个网站，吼，即个网站面顶有即个对照表。新约旧约分几拢有咧对照表，哦，这对照表因为时间关，我都搁上网吼。这个你拍 CTV Common Taiwanese Bible FHL Facebook Lab.net 入去面顶内底下骹有一个人名地名的对照表，哦，咱大家会当来探讨，来讲来安怎来处理啦吼。啊，有诶就是讲迄内底伊查询的方法有真济啦吼。啊，就是讲迄个用字话啦，用汉字啦，用原来的巴克的发音，还是用原文，你甲拍落拢会知哦。啊，昨迄个加拿大人，所有伊拢看无。啊，我安尼好有一个笔画啦吼，就是汉罗用汉字，迄个汉罗的有汉字名的，吼，反正原则上汉字无要改啦吼，迄改袂无啥吼。啊，以后大家来探讨讲汉字敢有可能？
嘛甲伊改好有咱台语民主体性的即个外来语的人名。啊，所以我讲，我都想着讲，笔画我也拍五画拢出来哦，啊，伊就去看一个有哪读个咧吼。啊，毋茫会当讲，诚做大家即个网站诚做大家讨论的平台啦吼。啊，欢迎有趣味的人来参与，即个来突破。肖牧师上爱讲的就是讲，咱台语毋好叫华语缩白掉的啦。哦，毋好讲无汉字就无台语啦，这无理嘛吼。啊，主要讲啊，康熙4.15尔，啊，咱的下门会有23000，哦，啊，伊话对咱袂对嘛吼，啊，互咱的即个台语文会当早时就会当出头天，多谢。好，接下来请问唔知有啥物这方面提供宝贵意见？即啊吼，你用的即个人名地名头一声无用大写，你是讲倒位？就像北北啊，像台南。哇，真紧的哦！我一直，我即个汉楼鲁味即个吼，汉楼鲁味即个，我用1年的时间去甲研究，去甲试哦。啊，加在 Microsoft 的 Word 嘛，一直有进步，会当接受遮的啦吼。这是面顶的即读的音，你即个起要来，我的鲁味搁较加 H 落，不得了，大写起来。哦，有人有感觉安尼，啊，你若伫普通的汉罗的罗马字内底的人名地名一定有大写，哦，因为这是鲁味接新的物件啦吼。啊，我即个新闻的网站面顶有3个版本，有全罗马字，有汉罗，有个汉罗鲁味。汉罗鲁味就是讲汉字面顶有即个加这罗马字的读音即个，你毋知有清楚？我是咧讲到迄个吼，人名地名的头一字，若无用大写，种上帝，吼，若咧讲一般的上帝细字，啊，若咧讲迄志怪的上帝用大字大写，嘿嘿。因为是汉罗鲁味的关系。吼，安尼。哦，啊，你若上帝写伫遮的时，你一定大写。安尼有清楚？啊，搁一项我爱甲大家分享吼，文字是对语言的后壁，才有文字啦，吼。啊，若准讲有语言无文字，吼，迄个文字就是比咱的话搁较低一级的文化。台语的文化是比汉字的文化搁悬几啊级啦。咱像水当当，华语无法度写啦，吼，小闪，咱伫咧讲的是小闪心，华语也无得写。水当当诶，所以咱的台语，吼，是比汉字的文化搁悬几啊级啦。毋是变较低啦，所以咱的即个自尊爱摕到转来哦。啊，即摆会创汉字的原因，因为咱是有汉字的教育，所以这会当加减帮咱了解啦。啊，我嘛个人嘛一直较希望讲规个拢罗马字的，啊读起来就足好势。所以今仔日拄则有出即个全罗马字的哦，大家当参考下。OK， 咱要有。我的问题吼是讲。即间我都用自动化，就是讲，我即摆知影一个外国的人名，啊输入去，啊咱都甲做一个罗马字，自动互伊走出来安尼。有啊，这足简单啊，网站面顶啊，拢有啊。你这敢是安尼做？对啊，阮就是安尼创的啊。哦，安尼真好啊，安尼。阮这鲁味，阮本圣经呢，毋是一个补去做咧，阮拢有软体。我凊彩一个人名啦。嘿，对。啊，放落啊。对，啊出来就是有加鲁味安尼嘿。伊个思考你爱去建立。安尼真好啊。嘿。所以希望大家来用看卖啊啦，去看卖啊。看迄个 Google 遐会当，互因遮资料。哦，迄大家去拍拼吼。嘿，我敢若会晓做到遮尔。我印象迄个中文吼，伊讲你若甲拍英语落吼，啊伊会甲你用一个汉语的迄个音的出物件出来，啊迄就介方便啦。嘿，所以这安尼外来语安尼落去处理嘛袂歹啦吼。对。无这毋但外来语，就是所有的鲁味拢会使安尼啦吼。顶年的敢若10月左右，款咱清大蒋文教授叫我来专工讲即个鲁味哦。这鲁味要处理要学解会晓，爱有一段时间啦吼。哦，你若有趣味的人，会当好啊来，我确实也足好用。啊，你若思考建立了，阮遮所有，即摆就讲希腊，阮遮入面所有希腊语，所有的希腊拢会交即个面顶即个鲁味。这思考建立的问题。应该
讲，我一个问题就是讲，咱人名、地名全部拢改过了啊，吼，真正伫，可能是伫迄个咧，毋管是咧讲道，也是讲咱家己咧读的时阵，拢会乱去。譬如讲，你拄则讲希伯来，吼，若是你新改的是讲原文，咱来念希布鲁，对啊，也佫有一个问题，就是讲，第一个问题就是讲，安尼讲，对向的教育的方面，就是咱进前读圣经的感觉，爱佫全部改过来吼。啊，第二个问题就是讲，这萨摩尔吼来讲，即个萨摩尼，还是讲萨摩尼吼？啊，伊这新约就是讲旧约甲新约无共款，敢除了讲是希腊文甲希伯来文无共之外吼，敢有可能是时间的原因，啊，所以这音吼变去安尼。好，安尼。所以这有很大问题。以前佫无电脑的处理，哦，啊，即摆有电脑处理，头尾拢一致。哦，你是牧师还是？你是？你发现即个有影萨摩尼新约甲旧约一个是旧约是萨摩尼，哦，这 I 是共音，啊新约来到新约变萨摩尼。睇到就都讲到Ruby是啥意思？鲁比就敢若挂手指咧，汉字面顶有读音啊。即摆这所有拢是鲁比版。啊，所以你即摆就是讲袂晓汉字的人，你嘛是会晓读啊。因为我伫海外嘛吼，遐囡仔就会晓讲台语啊，会晓读罗马字啊。啊，但是伊毋捌汉字啊，所以若安尼就会当直读啊。这是专门台语圣经的，叫汉罗鲁语。这新的名词吼。啊，国际上嘛拢叫 Ruby 啦，敢若我讲想我讲你挂手指的。我哋馬來西亞是攏放伫下骹。啊？馬來西亞是。哦，羅馬是放伫下骹。放下骹。啊，安尼矮人一截。这足嚴重的問題。無啊無啊，我知基礎嘛，我知錯啊。哦，我緊啦吼，這在理啦吼，啊有的人是講迄個。逐个人做法无共啦吼，啊，其實這咱的 Word 內底會波，伊嘛有這方法子波的，伊會當創佇面頂，嘛會當創佇正面，嘛會當創佇下骹，迄有你選啦吼。啊，咱台語這個語我去試了，結果就是攏逐個攏創佇面頂安尼啦。OK， 過來還有無？好，多謝。